来，食水果。你上爱食的面罩，我猜看。我无胃口啦。爸，你莫阁烦恼烦的代志啊！伊即届哦，真正做了伤过超过。无得甲，即届你甲赶出去，伊阁知影通悔改。你看，进前你对伊遮尔包容，根本就无效。你都当作是偌济方式。唉，敢讲真正用我的性命去教育环环，而且我都真正知影要悔改。之前恁哥哥犯错的时阵啊，嘛是等到我倒落去，你当阵伊才向我觉醒，知影后悔。若是环环哦，是你用性命教育伊，就听会入去，伊进前就袂隐瞒你咧失智的代志。唉，是安怎？毋是家己的囡仔，总是比家己亲生的啊，搁较担心，搁较捌代志。进前是恁哥甲嘉璇，即马又搁是环环甲奶茶。唉，爸，个人做也个人担。环环的造化，爱看伊家己啊。咱即马敢若会当甲奶茶照顾好，替环环哦减轻一寡罪孽。无毋对啦，即马奶茶哦，伊的养母过身啊，奶茶搁破病。我想应该有真侪代志需要人家己斗处理啊。有用是你找一个时间哦，你去奶茶因宜兰的旧厝，替伊甲物件整理理。等下奶茶若是恢复健康啊，才甲遐物件交伊。好。老徐长，王琦小姐。对。阿弟哦，我有一个代志想要甲你问。咩代志？就是哦，奶茶伊是毋是有咧食槟榔的习惯啊？你哪安尼问？啊，就是今仔带奶茶去散步啊，经过一搭槟榔岛，足欢喜的，又喊讲槟榔100，青仔油的50，讲到吼又对槟榔足熟的。我想讲，倒来问清楚，伊是毋是有咧食槟榔啊？伊是进前伫咧卖槟榔，毋是食槟榔啦。哦，是安尼哦。既然奶茶对槟榔豆有印象，这就表示讲伊的状况有咧恢复咧。无得卡，奶茶真紧就会好起来啊！妹。哥，我找着奶茶因妈迄厝头家，用今仔日见面。你要家己去宜兰哦？是啊，宜兰无偌远啊。哥，你要倒啊？甲你做伙去宜兰啊？唔免啊，你手头阁遮尔济工课。做完了。安怎样？我就知影你对我上好啊。行。哥，咱来去代理人。喂。奶茶的代志还袂煞，环环即摆搁恁老的财产的代志，我认为咱应该先摸清楚环环到底是要创啊。咱来记个代理人。对，你应该要见我。你既然搁敢出现伫这个所在啊，Amy，你先出去。蔡玉茹，你是嫌顶一摆伫阮兜无够歹看，今仔日特别来托陪店。我蔡韵如，毋是吃素的。较说恁兄妹仔若阁想要对我去卡动手，我是真欢迎啦。啊，毋过到时阵，毋但是卡着官司遮尔简单，连恁永宝集团都爱改名叫做暴力集团。你莫就是讲即马伫咧公司，我都毋敢对你动手啊！哥，伊是头过买遮你生气。蔡玉茹小姐，请问你今仔日是来创啊？我会亲身来到这，是因为我带领恁甲环环是一家人，所以我认为大家爱坐落来好好讲。哼，甲恁这两个丧心病狂的查某，
是有啥物通好讲的？仲成，你是想要搬硬心吗？那安尼我就会建议环环直接去报警。报警？即马曾环环是要报警抓伊家己的哦。警察是要抓周永琪，还阁有你周永成。我甲真正想要看卖啦，这个做賊化掠賊的查某，是要用啥物名义叫警察来抓？恁两个不好是谁啊？利用老周党的得到失智症，就想要将伊的财产全部转出去。即摆你这后袂讲啥？若毋是环环家己为啥做，安尼是阮爸的心，阮爸根本就无可能安尼做。话是恁家己咧讲的啦，伫咧外人看起来是恁两个小贪啦。是谁做出不好的代志，是名声舞歹去啦。啊，毋过以后你若是去影响着环环的权益，就是法律的问题啊。即马你是咧讲啥物笑话啊？阮所做的一切拢是照阮爸意思去做的啦。甲伊即款敢若会晓颠倒是非人讲遮尔济，根本就无路用。我即马就打电话互保全，甲付出去。我若是你，我袂安尼做啦。这份资料是老周党的就诊记录，顶面写得清清楚楚，老周党会确实得到失智症。啊，毋过伊讲的话是毋是会当准算，就要法院的认定，才会当知影老周党的是毋是失去行为能力。蔡韵如，你即马是咧变什么后步？病人的就诊资料，这是个人的隐私。你还回来，你阁唔知影？歹势，环环是老周党的亲生查某囝，查某囝烦恼家己的爸爸就诊的状况，甲资料调出来，是犯着倒一个来犯啊？调评理，嘛想要甲我讲法律啊？无毋对啦，要讲到钻法律漏洞，我是比袂过你，我嘛无说甲你比。你要甲我讲，做你去啊！虽然讲阮爸因为你超过伊耽误，病情恶化，啊，毋过伊即马治疗的状况真好，我相信伊一定有法度向法官证明伊的决定是有效的。搁再讲，恁即马身上搁派着伤害奶茶养母的这件代志，而且你甲曾环环两个人前科累累，到时阵伫咧法官的面头前，伊是会相信你，还是相信我，你阁毋知。看起来恁无想要甲环环好好讲，那安尼，换伊见，拜拜。这曾环环真正是拍袂起的，哈！一般的人早就已经悔改就袂负啊，伊竟然搁甲蔡英文两个人舞即出的，搭是啥？根本哦，无说甲因即款人受气啦。这个代志就交互律师处理就好啊。趁即嘛时间够早，咱紧来去宜兰。这就是奶茶妈妈住的所在。奶茶的妈妈是好人，虽然伊听无，阁袂晓讲话，但是伊将奶茶教甲足好的。奶茶有讲过，虽然哦，伊妈是聋哑人士，无法度互伊上好的教育，啊，毋过伊以身作则，用家己的为人来教奶茶做人的道理。这就叫做言教不如身教啊！奶茶就是一个上好的例。哎，这锁匙互你。等下，这是这阵摆的厝租，请你收来。免啦免啦，因为奶茶妈妈吼行到遮突然吼，我无法度甲斗3工，钱我袂当收，因为若收了我袂安心。啊，毋过你慢慢啊来，等你代志处理好，再将锁匙搁还互我就好。多谢你。多谢。
哥，我安尼看起来，奶茶伊妈妈的生活有足简单的，物件嘛足少。是啊，而且做小情的，物件用足久的。啊，不过对奶茶来讲哦，这个物件拢是上重要的回忆。我讲安尼啦，我找一天吼叫搬家公司来，把这个物件拢先载登去咱公司的仓库。啊，等下奶茶有较好啊，渐渐恢复啊，才可以家己来处理。我嘛赞成安尼做。奶茶伊遮尔念旧，一定想要清洗哦整理伊妈的物件。啊，听老哥，等下哦，咱先家一寡较细汉的物件载转去。好啊，啊无咱四处找看嘛，看有啥物件咱会当先炸。这张桌啊，一定是奶茶细汉的时阵写功课的桌啊。我会当想到伊细汉时阵坐伫遮写功课的模样。妹妹，这个桌啊，咱两个可能无法度炸断去哦，爱交下搬家公司才会用的哦。我当然嘛知，讲做袂用。这个铁盒仔看起来足旧的，无弹条，安尼是毋是内底有足珍贵的物件？拍开看卖。来，我来。哦，拢新鲜啊呢。这个批足旧的，比这铁盒仔搁较旧呢。那你讲起来，这张批一定足珍贵。敢会是奶茶伊妈妈的情书？我感觉毋是啦，若是情书，哪有可能敢一封尔？你想看觅，你较早你做嘉璇姐的时阵，你敢敢若写一张？嘛对吼，废伫啊摇袂出来啊，拍开看觅。安尼是窥探人的隐私呢。啊，是嘞。无，来，家己放在铁盒内底。等下。妹，拄则你讲我安尼是叫做窥探人家的隐私权的哈。啊，即摆话你打讲完尔，你家己要安尼做？哦，你真正讲一套做一套呢？毋是啦，我是拄好去想到奶茶伊有甲我讲，伊的亲生妈妈有留一张批互伊，可能就是吼。而且这顶悬的，这信封敢怪怪。是对话你怪怪啊？你看，你敢袂记你迄个标志？这个 logo 是咱永宝集团早期的 logo 呢。迄当阵永宝集团毋是永宝集团，叫做永宝实业。是讲奶茶伊妈妈哪有咱永宝实业这专用信封？换一句话来讲，这一般人是无可能摕到咱永宝实业专用信封才对啊。那安尼，这个专用信封是安怎来？咱永宝过去伫咧宜兰烧工厂的，敢会是奶茶伊妈妈有啥物朋友过去伫咧咱永宝实业咧上班？还是讲根本奶茶的妈妈，就是咱过去永宝实业的员工？你有这个可能哦。是讲咱人甲人之间的缘分哦，真正足奇妙的。谁想会到奶茶的亲生妈妈，竟然甲永宝有这么特别的关系？啊，这张批哦，该收啊好势。我即马来对面的柑仔店讨看卖有纸箱啊无？这物件看啥物当缀，咱先缀转去。